谢谢。哎，不要稀罕我的，自己要去，也快乐了不是吧？我还没结婚呢，我还得一年吧，可能。但是我已经有老姑父了啊，也快了，是吧？我怕我生出来这样。必须是这样。10月20日，本山传媒的娇娇在个人社交平台晒出一段和赵本山女儿球球同框的视频。视频中，球球在逗小孩子玩的时候被人催收时回应称，我还没结婚呢，我还得一年吧。同时调侃娇娇说自己的孩子肯定随自己的掉双眉。她穿着宽松，步步隆起，疑似怀孕。之前她在直播出镜时也被很多网友猜测已经怀孕。据悉，球球和男友官宣恋情后感情一直非常稳定，自己也早在直播间说过会很快结婚，甚至不排除未婚先孕的可能。秋秋现在说还有一年的时间结婚，看来明年本山大叔家要举办大喜事了。喜欢就订阅呗。